作为一个南方人，虽然家里不像广东一样每天都喝汤，但是隔三差五的还是会煲一点汤给家人喝。以前我很爱煲筒骨汤，因为筒骨不仅可以吃到肉，还有吸取到筒骨中的骨髓。但是美中不足的是，筒骨煲出来的汤油脂含量很高，经常喝这种汤，脂肪容易堆积在体内，这对一个减肥人士来说是很不利的。所以我现在煲汤都是用扇骨。可能很多人都不知道扇骨是什么，扇骨其实就是猪的肩胛骨，对于减肥瘦身的人来说是很好的选择，因为扇骨基本上都是瘦肉，所以脂肪很少。经常咳嗽的人，这道菜一定要多吃，能够止咳平喘，增强免疫力。扇骨具有补中益气、丰机体、泽皮肤、润肠胃、养血健骨，经常给小孩吃也是很好的，成年人喝还能补充钙质，滋润皮肤，延缓衰老。下面就跟大家说一说扇骨虫草花的做法。经常咳嗽的人，这道菜一定要多吃，能够止咳平喘，增强免疫力。虫草花扇骨汤。食材：扇骨、红枣、虫草花、盐、生姜。操作步骤： 1. 扇骨切成小块，拿清水浸泡1小时，中途换1次水。 2. 锅中放水，待水烧开，把扇骨倒下去，焯5分钟后捞出，用凉水冲洗。 3. 把焯好的扇骨倒进砂锅中，放一点水，水不要太多，倒入虫草花、红枣、生姜，大火烧开，小火炖1小时。 4. 最后倒入适量的盐，再煲半小时即可。经常咳嗽的人，这道菜一定要多吃，能够止咳平喘，增强免疫力。加了虫草花进去后的汤色泽金黄，汤头鲜美，滋补又强身，而且虫草花是一种食用菌类，都是滋补的好食材，它具有提高身体免疫力、平咳喘、补肾阳、抗衰老的功效。有咳嗽或者减肥的朋友一定要试试这道汤，夏天喝一点都不油腻。欢迎各位读者在下方留言哦，有发现什么好吃的也可以留言下来。